讲的是你已经知道的事，但是人家其实还是有帮忙，有帮到，所以还是要就互相尊重。好，对，你们都说的非常好。我没有正确答案啊，我又把它删掉了，我没有放在 PPT 上面。那我还想说，就是刚刚我觉得他讲的已经非常好，就是一种分崩离析的感觉。那新手的话还有一个东西，就是如果你今天能力非常好，可是你非常白目，就是我就觉得你很白目，就算你很会拉公关，然后或者你很会就是你活动非常厉害，但是我会觉得我不会想要请你做事情，因为你就是白目，就是不了解吗？其实我觉得这是非常非常现实，而且也是这样子。如果你很有才华，但是你比较没有尊重一些基本的一些潜规则、道德伦理的话，你会有一种那叫什么无法发挥的那种的时候。好，我国文造诣不是很好。好，我知道这都非常简单。接下来，为什么啊？好，如何 about how 如何？你们看一看就好，好不好？要怎么样？就是有一个道德伦理3句话，品德就是力量，习惯能成就一切，尊重互利，长远合作，可以吗？好，有没有人要念啊？算了，我自己念。如果你注重品德，会知道什么时候可以发言，对资深者的态度等，有良好的品德，才能随着团队企业稳定发展。自身是品德好，对企业是非常有伦理。习惯能成就一切，在企业是所谓的 SOP。你们不会在柯文哲讲 SOP， 你才知道 SOP 吧 ？SOP 就是一个好，给自己一张卡片，好，然后能将事情照既定的流程运作，就是自己的习惯，然后对企业就是 SOP。尊重互利，长远合作，获得长远的合作关系，尊重互利，长远合作。好，有点在讲废话，会不会？但是有点难做到，就像是品德，有时候我觉得不爽的时候，我还是会不爽。其实每个人都会犯错，像我现在还是很常不爽，是吧？对。然后习惯能成就一切，因为我不是在影射什么，我只是在看他为什么一直看我。然后习惯能成就一切，其实我想说一句很严重的话，不是严重，是一个很严肃的话题。我们学生会是每年替换一次，那是因为因为学生会大家会愿意出来选的都是我们目前会内的人。那但是有一些会内的人呢，他也不一定会照着。嗨，好，我觉得你长得有点像那个叫什么？一个长。对。哦，所以呢，因为就像是我的下一届是他的上一届好，他是会长嘛，但他的作风。对，前会长，他作风呢跟前会长不一样，那跟前会长跟现在做的会长的做的方式也不一样，就是即便是会内的人出去做的事情也不一样，那你要怎么根据那 SOP 下去？就是学生会呢有一个问题就是，我们现在已经极力的在做一些那个 SOP， 但是也不一定每一年都会照着一样的事情，所以我觉得这是学生会目前很大的一个困境。我相信其实。没有一个非常既定的一些东西的话，也是有好处，就是你可以自由发挥，可以做一些创新的东西。像是今年没有要弄舞会，那舞会上一届是舞会上一届是迷宫，迷宫再下一届还是舞会之类的。我觉得没有 SOP 有好事也有坏事，但是基本的一些习惯还是要有啦。对，我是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学生会呢有一些东西不是一直流传下来的，有一些会因为一些原因而不见。好，长远合作关系。你在这边，其实我们不会把你们当做是员工，我们会把你当做是我们以后未来的伙伴或者是什么的。像我有什么重要的事情，我可能会请可以帮我的人去帮忙。例如谁？例如刚刚进来那欧基上，他就很会写企划书，或者是他很会去宣传东西，或者是他对于团队的领导非常厉害，我就问他。你叫姜维，为什么这些都2个字的？你也姓姜，你跟姜明有关系吗？没有，应该没有。你们可以回去看看，跟你们长得有点太像。然后，对，我刚讲哪里？就是，所以
得很好就好了，是你们在这边可以多认识，像那这些学长姐都可以认识。虽然他不是你们部长，但是你们可以多跟他认识，因为每个人都有他的特长。我的特长是什么？可以，跳脱思考。好，跳脱思考，很多创意都可以，都可以，对，好，都可以。那所以希望你们可以在这边认识一些以后可以成为你们资源的人，好吗？如果你们愿意，我也可以当你们资源。那你们愿意的话，可以当我的资源，例如下次考试可以帮忙。对，然后下来三种领导。我们领导有分很多种哦。绝对领导是什么？有点抽象。绝对领导就是比较交叉关系是什么啊？上位者所有状况都可以掌握，能力远超过下位者。就像是我现在对你们讲话，就比较有点填塞式，然后就绝对的跟你们说东西。我觉得我现在对你们来说有点绝对领导，那就是有效率，就让你们马上知道一些事情。那比较无创新，像这个东西就是一本厚厚的 SOP 里面出来的。那就是例如上司对新手，那对等领导呢，就是大家所学差不多，所有意见都可以沟通，做事比较麻烦，花时间。各部第五是各部门主管，就像是你们的部会，你为什么要站着？你看我压力很大，请坐好不好？好，就像是你们现在新生，你们开过几次部会？没有开过部会的举手。哦，好，你是什么部的？学权没有开过会。有开过2次。也阳。2次。好。有开过2次。好，我跟你们说，开部会的时候尽量讲话。为什么我可以在大2的时候就当？我是大2当上活动副会长，虽然这没什么好骄傲，但是我当时就是非常有发言，对，然后勇于提问，有什么问题都会问，然后是这样。所以你们在开部会的时候，你们就可以尽量的把你所学的东西说出来。然后，但是呢，就是会有一些问题，就是每个人都有不同意见。那到最后就是有时候部长会想要让大家的意见都可以综合起来，但是这个需要花很多时间去协调，这了解吧？有没有不懂？可以吗？明确？我知道你可能有点想睡觉，然后那就是，但是就是比较花时间，但是我觉得是可以两全其美，知道吗？然后就是比较像，或者是我们会有干部的会议，每个礼拜2，连我都不能参加的部门会议。好，那干部会议哈，那协议领导就是被领导者有些能力可能超越你，然后尊重各单位以德服人，做事因为需要多想，不能想做什么就做什么 ，leader to leader 啊，就是类似说我们学生会其实我们不是学生会自己做自己的，像我们这次雨伞节，可能你们会觉得有点小，没关系。雨伞节呢原本就要跟东东画室合作，对，那也许后来没有。但是我们学生会像棉花糖节会跟很多社团合作，甚至这次的康联展是跟很多社团合作。那我们不能想怎么做就怎么做，那他们有他们比较专业，因为康联展，康联法知道是什么吗？康乐性联合展览，康乐是什么？赢了吉他，B-box 好的之类的，这叫康乐性社团联合展览。之前其实不是学生会一起去弄，都是康乐性自己去弄。那这次呢，就变成我们学生会就是当总召，然后跟总召嘛，然后跟其他社团一起合作。那虽然我们是总召，但是我们也不能说我想怎么就怎么做，因为他们还是有他们自己的专业，他们自己的专长，所以我们就是还要这样吗？对，所以就是我们需要比较协调的，其他人有没有？领导者有些能力很超越你，要尊重各单位的服人，做事需要多想，不能做怎么做。你们知道我们学生会不能，就是我们跟他们其实是需要长远合作的。要怎么长远合作呢？就要请公共部加油。公共部的。好，下一页我自己按。好，接下来学生会就组织，好，开始。现在开始比赛前，开始先写完，开始。想也知道这群前3名哦，第一个写完的有，偷看，第一个写完的有3张卡片，第二个写完的2张，最后一个写完1张，第3写完。好哇，太棒了，一模一样吗？我们没有少格子吧？现在今天几个？1、2、3、4、6、7、8个人，是不是2人1组？
你买我送我。哦，好，好，这样。哎，有时候我也会自己有点搞。好，我看看。第二个吗？第三个嘞？哦，你们不超过是不是？好，没关系。有没有不一样？啊？哦，还有，他刚刚没有成绩。OK， 好。我的包名片熟了。来，这。名片。谁第一、第二、第三嘛？要3、2、1样。好，那有些人，没关系啊，这不是什么，这不是一件应该轻忽的事情，但这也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。为什么要了解？答案在这里。答案在这里，这样 ，OK。好，这就是学生会组织图，这样。好，会长、活动副会长，刚好可以填进去，不行。活动人资、美宣公关、秘书专款、学术学权、财政新闻，好，这样 OK， 就是给你们看一下。那我想要告诉你们为什么我们要这么，你们在大一下的时候，你们可以去参观全国社团评鉴。其实不是每个学生会都长这样，你们之前不见了。你们之前有参加过高中的学生会吗？班联会有吗？班联会、学代会或学生会有吗？没有。看，不好意思。好，其实我想说的就是，每个你去看我们拿其他大学学生会来看就好了。其实不是每个学生会都是这样排列的，但是我们这样排列就是我们该做的事情我们都有做到。假如说你今天，假如说这样啦，假如说今天真的是人才短缺好了，我这样自己看不到。假如说我们人才短缺，没有美宣部的话，对，那我们没有美宣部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怎么没有美宣部长的话怎么办？那我们可以继续，我们可以不设，应该说不是我们没有，应该说我们可以不设立美宣部。那美宣的职责，你就可以让其他部门担任，甚至活动部搞不好就可以去负责一些美宣啊，或者是还有什么，或者是美宣让各部门自己去弄啊，都可以。或者是你今天没有行政副会长了，那所以就是会长跟就一个会长一个副会长，那他们就是去把自己的职责管好 ，OK， 了解吗？这就是说每个组织的起头，你们刚刚说了，我们刚刚都说了，我们组织是有一定宗旨，同一个宗旨是所组成的一个团体。那你们可以先衍生出我们要做什么，那我们要怎么做，我们有哪些人而去安排，组织是这样来的。而你们在学生会时就要了解我们有哪些部门，我们有哪些资源可以运用，我们要做什么事情可以请哪一个部门去做 ，OK？ 所以你们可以跨很多部门没关系。然后如果去参加其他社团的话，大家也可以就去来学生会做 ，OK 吗？所以看你们有没有了解学生会而已啦。应该没有干部写错吧？好，非常好。下一个，组织工作概念。你知道圆桌会议是什么吗？为什么要圆桌会议？圆桌会议是在好几年前出来的。圆桌呢，就是表示在讨论的时候，任何思想及创意都是平等的。重点是圆桌会议是平等的。为什么要圆桌会议？就是我可以看到大家，然后每个人都是平等的，而不是像现在这样，可能离我比较近的就会这样，离我比较远就这样。我是可以，大家都可以看到每个人讲话发言都是平等的。那金字塔表示在导入想法的时候，需要做事情有分阶级分工的决策群。例如说，今天你们接下来活动是什么？是康联展。好，那就康联展。你们都有加组别吗？有没有还没加的？姜伟。你上传的，你们
同学是不是？大二。哦，你是大二的。大二。啊，嗨，你是转来的吗？啊。什么系的？你是台湾人吗？他是台湾人。哦，好。生存大二。好，好，今天有个人加入，因为我还是讲活动好了，我就要念书。就是你们在，假如说你们今天活动部要升什么，就是要升表演，对不对？在那个康联展的时候要升表演，那你们开会的时候，就是每个人都可以提。然后我想问说，不行，我坐着没有人会理我，就是你要好酸。你们在开会的时候，假如说今天活动组开会了，康联展活动组开会了，我可以参加吗？可以。那我可以说话吗？可以。那我说的话就是绝对的吗？不是，因为圆桌每个人讲，每个讲的话都是平等的。也许我经验多，但是你们想法也是新，也是可以用的。OK， 这是圆桌的意义。那好，最后呢，圆桌就是说每个成员提出来之后，然后再想到方法，然后之后再继续做，这样子。组织沟通概念。好，跳过。为什么要开会？这样会不会很草率？因为我觉得那个太旧了。为什么要开会？谁可以告诉我为什么要开会？提出想法啊，还有人？哦，还有呢。好，可以。为什么要开会？凝聚共识。好。还有啊，讨论。啊，说话吗？没有。姜伟，你还要说吗？凝聚团队意识有 ，OK， 好。那个凯卫，我为什么要叫凯卫？好，凯卫。为什么要开会？交流意见，好，还有吗？一个部长来说话吧，学权。为什么这开过2次会？没有啦，为什么要开会？喂，其实不用麦克风，我不喜欢用麦克风。好，开会，因为我觉得说，开会就是可能今天有个议题或一个问题，然后要召集大家起来，就是讨论这个议题，讨论这个问题，然后算是凝聚共识的一个形式。然后在凝聚共识的过程当中，看大家有什么样的意见，然后并且把那些不同意见结合起来，然后做成一个结果，然后去执行。好，可以，大概就是这样吧。那我想说就是一个，所以大家都了解开会了。那我想跟大家说一些范例，其实很常见哦，就是像是，我直接说一个例子好了。现在6系舞会还有吗？有。还有是不是？我要尴尬的问题。变4系了吗？这个你可以问一下。算了，我不要这么尴尬。哦，可是我还是要举这个例子，活生生的例子。今天呢，6系舞会是各个系所，6个系所一起合成。我知道你们也是其中一个。那每一个系呢，去担任一个工作。那我们系上的学弟呢，就是负责我们10科系就是负责拉钱找钱的工作。但是其实呢，大家对于目前的团队筹备期来说，大家非常不满。对于说为什么就是学生不是学生，对于为什么我们10科系要做拉钱，而且要去拉好多钱，大家会觉得不满，而且加上他们对于一些大家决议的方式不是很爽，就是不是很认同，不是很认同。其实开会，其实你不认同的事情很多，那要怎么办？如果你可以选择不说，你可以不说，但是你不说，你选择不说的话，你就要去执行，而且照着你不想要的方式去执行。你可以选择不说啊，那你也可以说啊，你。